喜来人生路，喜歌斗阵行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欢迎在下昼长的时间准时甲张磊斗阵来看戏。今日要为大家播送的是《太祖别传》精彩的大结局。昨个故事咱看到啊，一个陈霞在宫中受苦受刑，那不过太祖为了保掉家己的地位，伊并无去救伊。看到陈霞为了家己受这么多折磨，也无将真相讲出来，太祖就放暗中啊怨恨伊的皇帝，也暗自为家己感觉惭愧。另外一边，太祖妃也生了一个囡仔，只不过也是一个查甫囡仔。这个时阵，太祖的根基更是真稳固，太祖妃又生了一个查甫囡仔，这对太祖来讲是非常不利的一件代志。想来想去，太祖就偷偷将陈霞生的后生换过来，恭喜太祖妃所生，安尼伊就顺利的登基做了皇帝。16年以后，陈霞生的查甫囡仔已经大汉了，被封为太祖。这个太祖又会拄到什么款的代志呢？《太祖别传》精彩一大结局，咱到底来看。你这是查某鬼啊！啊，我叫你来吃蔓草药啊！啊，你甲走来吃佚佗，行行行，对阿公转来，行。嗯，我唔转去。哎呀，啊你唔转去，你是要带来吃？嘿嘿，放鬼！来来来，我甲你问，嘿，啥人？阿公啊，人伊吼，那是东瀛名太祖殿下。嗯。啊！殿下来咱家，你讲几句有好谈？真是的呐，无你去甲问看卖。吼、哦，阿妹哦，唔免，我用看下落去。徛较过来淡薄。哦，徛好势。嘿嘿嘿。哦。
有够工的。点啊，那老伙仔有目睭无目睭人，你都死罪啊！老阿公，老阿公，何必如此多礼呢？老阿公，方才我已认顺你，在此比武一场，故爱慕之心，我两人已经在此定情了。哈？啥定情了？这么快？老阿公，两边这婚事你一定会答应。阿公啊，你看，还有这定情是无呐？叫做玉良配。哎呦！哎呀，是查某鬼啊！我老久教你才吞论，我看卖下啦。可这叫两配？阿公啊，哎老阿公，哎呀阿公啊，哎呀，老阿公啊，啊，怎样啦？老阿公啊。你这是为何呢？啊，无啦，啊老伙仔天气较慢，我家己会救起你。对啦，这行哩。这，慢几吧，慢，阿妹蹲来，蹲来，蹲来。慢几？慢几吧。啊，你唔回去要带只冲啥货？我要带只石头，你先回去。啊，不不不，这边使石头，行行行，对阿公蹲来，较乖啦。哎呀，我唔回去啦。你阿妹对阿公蹲来，我就对那个、那条路，我就只好你带，要转来也不转来。好啊，我死好你带呀！我条路，我这条，啊死啊，个只气嘞，还是我夸煞带。忘记吗？那秀琴跟阿公因未死。嫁了，对阿公转来了。哼！饲到这路死查某鬼也无效。好，我这晚对头前也下较深，要转来也唔转来。好啊，我死予你带，你慢下尿啊，慢下尿啊。我无甲你气。阿公啊你，阿姐。我跟你去带来山顶啊，佚佗。无忘记。嘿嘿，殿下，我讲哦，哎呦，你后边的哦，无，你着头我过，那边遐一只鸟，四粒头，都来啦！
忙定要甲迄个叫做殿下吼，定要甲迄个讲迄个亲情啦。卖阁再讲，卖阁再讲啦！我讲啊，当今皇帝是皇冠，当今太子殿下是一道相。你讲啦。我讲啊，当今皇帝是皇冠，太子殿下是一只个面龙。皮卡轮，加剩两个也袂疼啦。孟金啊，你咧讲远哪的？袂疼。对啦。阿公啊，我有一事要问你。你要搁问哪啦？孟金的爸母，因都死不见你啊，死不见分你。哎呀，西北话过去啊，大醉老的啊，恁爸母都无死啊咯你。伫倒落。我唔知你问干咩，你懂咯？我唔知啦，你问干咩啦？好，既然呐，你若是唔讲啊，我来去找太子殿下，帮我找一面壁。哼！嘿，你敢当个？孟金啊，你甲迄个太子都无缘，你找伊要创啥会？什么无缘呐？孟金甲殿下那是相亲相爱，这个是无缘的。那是人相亲相爱。恁两个都共老爸母、共老母的亲戚妹妹，哪相亲相爱？成就一件事，就要不断的钻研，既要有过硬的基数，更要有坚韧不拔的毅力。我是道德模范陈国庆，我为厦门代言。离家冠军窦文玉。义帮结亲不甘心，回归中原渡感动，喜庆团圆一家亲。8月8日至12日，异国恋风邀您来看。
是风中神长，梦金乃是你的孙女，再讲阮两人乃是同父异母的兄妹呢？啊？怎你讲？方才你讲阮两人乃是同父异母的兄妹啊？无哩，我甲我讲，无啦，我无讲，我无讲。无就好，那阮两人就可成为一对恩爱的夫妻。梦金，殿下，梦金，殿下。哎呀，金伯父啊，你讲大家哩，讲公事，讲公事。阿公啊，你乱讲。那是人乱讲啊！啊，恁两个都共老爸母、共老母的亲家妹妹，使带来啥？好，讲出来吼。老阿公，既是阮两人，那是同父异母的兄妹，这内中的温情，烦问老阿公讲一个明白才是啊。好了，事到如今。我都讲了，殿下，公主，什么？我是公主，你是公主，对了，殿下公主，你就听我讲，来。阿公，这有讲来，那有小公主，就是孙女我啦。对了，那小公主就是你，我。就是那个太监嘛，真要讲来，天丹下就是我的生身祖母啦。对啦，天丹下就是你老母啊！天哪，天哪！丹黑啊，让阮做宝贝，别来佚佗呢。
你快去内底啊，佚佗，行，你快。你来，我袂去。哎，我来讲，内底啊吼，有一个要来找你佚佗啦。啊？要跟我佚佗诶？嘿啊，行行行，你快去。呵呵呵，宝贝，行。嗯？来佚佗。嗯？世间贵妃。
是你，这是你，你做事千万不可泄露天机，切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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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叫两杯，这是叫两杯呀。等下呀，啊，我惊，我惊嘞。等下呀，十七年啊，你好生吃大汉啊。母亲，害你在此，你是我惊。你是我爹，祝世纪，母亲，祝你哟，母亲。哎呀，母亲，你别走，你。手年轻行，挥挥手快步走，车让人人手归，珍爱生命，文明出行。我是道德模范谢启明，我为厦门代言。切对，也免地书见啊，这好场面呐。哪一杂种，果真见不了吗？一路变所在，一定啊！啊，不，那小杂种已经认无，替咱的心智渐渐复苏，也有失踪多年的何总监，甲一位妙龄少女在一起。妙龄少女，哪是何人呐、啊？这路边啊，不知情啊。好吧。Yeah!
贤妹，贤妹何必生气？汉王虽然可行，但伊无父王母何之意，不甘以下还乡。你要是快快随我回去吧。哼，孟金，早前先生死时到我，我定要上殿讨公道，定要杀奸王。贤妹，你错啦！汉王宫中戒备森严，你是难以取胜，倒不如随风行，入宫而去。行。哎呀，你们讲话。行吧。殿下，殿下。启禀殿下，这位老汉，这位妇人，从此而来。恁等前去保护，本宫随后就到。是。亲自带兵前去解救风尘，请慢，爱卿啊，爱卿你回当你兵，你我连公都衰了，公民人去救援，兵马兵全灾难关，但求苍天保佑风尘方向化解。殿下回宫啊！红日回来了，兵们，殿下回宫，算他上殿。娘子，皇帝万岁，有旨，殿下进宫。娘子，参见父王母后，红旗平身，谢父王母后。父王母后，心急意气，让恁受惊啦。红旗啊，你顾了亏欠，才不叫为父担心吗？
心情不好，娘子老担心呐。红姨，你如何能得红胸化吉啦？红母后啊！你在乱讲什么呀？父王母后，起初红姨也是不相信，后来经过良配，换妻生母，真幸福所，我母子得以团圆啦。你替丹霞三年了？是啊。那好，我来问你，你讲起为小妹，哪是好人？伊那是当年的女婴，何总敢不禁将伊抛弃风高野外？我命万岁，将伊母养心人啦。皇帝，母后爱你何苦？君王啊，但下伊皇道理，如今生子所好，君王今乃是一国之尊，应该加封赐伊他。爱卿啊，此事实在是输不得啊，君王啊。难道你看丹霞饮沉大海吗？爱卿啊！要登记，六浅酸神爱清理，文明杨浅从我做起，我是道德模范黄昭辉，我为厦门代言。李家冠军窦文玉，二帮结亲唔甘心，回归中原杜感动，喜庆团圆一家亲。八月八号至十二号，异国乱风，邀您来看。
敢依他小人，良心不安，天理难留。如果国王若要依他小人，当年的丑事再可外扬，此事若被文武百官知情，这叫国王要如何是好咯？父王母后，难道书无两全？难道要我占旗回家奉母吗？凤姐呀，你讲当年迄个好总干要你以牛女子，现在何处呀？现在我妹好子，我人可在此处啊。毕竟兵过父王母后，不敢外扬。凤姐，妇女过来。是。凤姐，以下如何？多谢母后。快去。是。报文武百官上殿见驾。启奏万岁，文武百官上殿见驾。君王啊，但文武百官若来，你要小心，切莫着出破阵啊。这我知影，内侍在。传文武百官上殿见驾。娘子。皇帝万岁！又是文武百官上殿见驾。娘对，公令你擒拿范王，事体如何？启奏万岁，范王已经领到，请万岁发落就是。爱卿，你又立了一大功咯。万岁贵见了，万岁，范王进家起兵还境，人应该将伊严治啊。这个么，也罢，带领伊。伊讲乃是手足之情，那就将伊全家斩尽天罗，好等日后发落。万岁英明，报殿下上殿。天大万岁，殿下上殿。宣统上殿。娘子，万岁有旨，殿下上殿。娘子。下万岁如何？那我看的，这味子是，伊乃是山上的龙鱼，你要哪会捌伊？真是西呢？你感觉伊是西吗？是啊。安尼我知，因为你啊破病去给我阿公看，所以你就感觉伊是西。你家己在破病，定你给你阿公看。父王母后，心如意气之时，幸喜望金姑娘解救，应该对于风俗这事呀。望金小姐救了太子，真是天生一对啊！君王啊，哀家想收望金为命令，未知君王意下如何？望金姑娘，万岁，你想怎样？是。阿公啊，怎样哩？母亲怎样哩？是，哎呀。
快，谢恩。万金虽言主，功在其母。但系，爱家想要以你嫁为妾呗，未知你下如何啊？强惊，受当不起，受当得起，受当得起。你我嫁呗啊，就应该当面讲，你我嫁呗也可。淡淡心嘛，小红火牛牛啊，红火牛牛，红火大天，今日天下无疑啊！天家夸奖啦，君王啊，爱家主做主场，君王切莫嫌弃啊！啊，爱卿做得到，丹霞万岁，恭就恭你先得夫人，谢万岁，万金，万岁。恭就恭你明珠公主，谢皇母好，皇母好，是个哪公皇帝？依旧，那就封伊六宫四里干嘛？精彩的太祖别段到这就全部播送了了。故事最后，等下回合正常，甲太子母阿惊小林，洪总监嘛得到皇上，所有人皆有了一个袂歹的结局。那明仔日有啥物精彩好戏咧？等待咱的观众朋友咧。观众朋友，会记明仔日中午的十二点准时来锁定的门卫室，关注到底来看戏，精彩好戏唔通错过。那伫个看戏之外，嘛欢迎大家关注下方广电看下方的一个小天书，内面有阮节目每一日的精彩内容。如果错过了阮的节目，欢迎伫个顶头来进行回放。Hello， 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咱明仔日再会。